韭菜种子闲啊，你倒是你线下你得私信我呀，你又不私信我是吧？你不私信我，我怎么知道呢？我知道是谁要买呢，对不对？买种子永远为你守候，你是在哪里呀？你在哪里呀？你现在播种的话，可能说温度要是高的情况下，就有点费劲啊，有点费劲。这两天我们合肥这边温度不是太高，这要是种的话也是可以的，也是可以的。但是下雨它怎么种呢？是不是？除非在那个大棚里面，对吧？除非是大棚里面可以，要不然的话是不行的。不对，今天我要换个地方哎，我要换个地方哎。你在上海啊？在上海现在种的话，算是有点迟了，但是真要是种呢也可以。可能说相对来讲，韭菜种子的出芽率呢可能会受点影响，温度高会受影响。你在育苗期间呢，可能管理的要更加细致一点，比如说早晚各浇一遍水，是吧？然后整个那个育苗期间呢，咱们要搞那个遮阳网，把那个韭菜就把那个旗面给它盖上，给它遮上，降低温度。像这样的情况下可以，要不然的话，你要是做不到的话，像这个情况你要是做不到的话就很难的。就是能做到这几点的话，出苗率的话也是不敢保证，就是说多少出苗率的，因为毕竟季节过了嘛，是吧？温度有差别嘛，对不对？本身只要温度超过32度以上的话就不好的，对不对？超过32度以上的话就出芽率啊各方面都会有影响的。所以这个像这个时候买种子，你要出芽率的话，人家厂家是不会给你包那个出芽率的，那都是完全有能耐你就能那个育苗，没有那个育苗经验的就不建议育苗了，等立过秋以后啊，天气越来越凉快了之后呢，再育苗的话就行。其实你要是像你这个情况，你要是早一点的时候，是吧？3、4月份的时候，4、5月份的时候就可以育苗了嘛。你为什么要搞到现在才买韭菜种子呢？对不对？有点太晚了。就是说那个农业种植这一块是要抓住季节性的，错过季节的话就得等下一年了，一样的，韭菜种子也是这样子的。韭菜种子也是这样子的啊！欢迎海鸥的风，我的妈嘞，1000上秒！这下着雨，我不知道我要到家里来，我到家里来给你们随便便呱呱蛋吧，聊聊天吧，随便聊聊天吧。你看我的粉丝好像大部分情况下都是什么，都是那个对韭菜感兴趣的。如果让不在韭菜地里面干活的话，就没什么粉丝的那个粘性不够，就是凝聚力不够，是吧？是有的朋友讲的凝聚力不够，我这个好像就这个情况。你看在地里面干活割韭菜的时候，我的妈，那人都多得不得了，是吧？你那不再割韭菜了，你在闲聊的情况下就没多少人了。怎么样才能把我的粉丝能转变成为人留守的呢？对吧？欢迎杨大姐，感谢点赞的哥哥姐姐啊，谢谢。农作物零农残技术，就讲那个农作物零农残技术，就说这个韭菜这个啊，咱们就说韭菜，下雨了嘛？对，在下雨，下的不大，下的雨下的不大的话，但是在雨里面待着也不行，在雨里面待着也是不行的。就是关于那个韭菜打除草剂这个问题哈，昨天呢，我在一个直播间听他们讲，他们韭菜割完了之后打什么？打草甘膦。韭菜割完了之后，4个小时之内打草甘膦。草甘膦打完了呢，主播现在刚出苗是绿的吗？不是花叶。对，现在刚出苗子的时候是不对吧？那个现在刚出来的时候是红的，不是绿色的，是红的。
苋菜刚出苗的时候，一层地下一层都是红色的，不是那个绿色的啊。那除非那个苋菜是有那种绿叶苋菜，不是红叶子的绿叶苋菜的话，它是那个绿叶的。正常的话，红苋菜出来的话都是红色的，都是红色的。就在讲那个韭菜打药的问题哈，我就在讲，你看这边刚割完韭菜，那边打草甘膦。本身草甘膦的话，那东西对人体